哎，你好，我现在这个跟你介绍一下说，如果说你要定做那个你车子的启动的音效的话，那我跟你介绍一下大概的零件会用到哪些。哦，这一颗喇叭就是一般人家的倒车喇叭，就是你在市面上看到的倒车喇叭，大概就是这种规格。哦，几乎没有其他的啦。啊，还有一些比较贵的那个一颗都上千块，光是喇叭就上千块。啊，还要再加扩大机，那个做起来可能就要好几千块。哦，啊，这边是这个是你在路上看到有什么倒车请注意啊，车辆左转弯就是那个都是用啊，或者是说哔哔哔都是用这种喇叭。啊，啊，现在这个喇叭里面那个会发出声音的那个音效的东西，我们都把它通常我会把它拿掉了。啊，就是单纯它就是一颗喇叭。啊，声音是用我们的语音 IC 把它装进去。啊，啊，假设说你只是做那个启动音效，就单纯做启动音效，我就会把那些语音 IC 跟放大电路做在这里面，就直接装在这里面。因为它这边背部这个屁股这边有的它的空间大概就是这么宽。哦，就是这样子的宽度，所以它可以放进去的零件不多了。所以说你零件如果太多的话，它零件放不进去。哦，啊，所以假设说你只做那个就是启动音效，就是车子开电之后它就会发出声音，你只做那个的话，啊，那个就只要用这一颗喇叭就好了。那我会如果说那种功能的话，我就会做就是只用这一颗喇叭，然后会接出就是一条线。啊，那这一条线会有黑红两种颜色。哎，黑红两种颜色，对，没错哈。然后黑色接负，红色接正。啊，你只要一通电，它就会发出启动音效一次。啊，然后断电之后，你如果说你要再播放的话，你就必须要让它电源关掉，然后再打开。啊，它就会再播那个你的那个变形金刚的启动音效一次。就这样子。假设说你只要做这种功能的话，我通常都会把那些电路做在这里面，因为它刚好可以塞得进去。好，那你现在你想要再做一个开关，就是说比如说你去验车，或者是晚上的时候，你希望把那个启动音效关掉，怕吵到人。好，或者是说怕验车不会过。好，啊，这时候你就说你要加一个开关。啊，通常我们开关用这种东西来做了，就是这个是一个比较小的翘板开关。哦，这太大的不好，太大就是这个动作你不需要。我们当然也有大的啦。然后我觉得小的会比较好，就是比较不会。反正我就是用这一种的。这个翘板开关，这个你把它压到 O 这边的话就关掉。啊，压 I 切到这边。哦，哦，这个坏掉了。哦，比较紧，没关系，我等一下换新的。哦，就是说这个如果切到 I 这边的话，它就是打开，就是开，把这个功能给打开。等一下我会换一颗，因为这个原来是坏的，我才放到旁边。就是我会用这种翘板开关。好，然后就是这种的。那因为这种翘板开关它有高度嘛，它的高度它的厚度大概是这样子，所以它在这边会放不下。就是放下去它会卡到。所以我就不能直接装在这边嘛。所以说我必须要找另外的地方装。就是这个已经是够小了，够小它还是装不进去。当然我可以换一颗比较大的。就是我是说你要做一个开关的话，而且你开关装在这个喇叭上不合理啊。因为假设你要把它关掉，下车然后去把这个关掉。所以说这样子是不好的。所以你如果要做一个开关，可以把这个喇叭的功能关掉的话，我们通常是做成这个样子，就像这样子。我会再拿一个小盒子，我会把这边的电路就是都移到这边来。然后这个按键就装在这边。这边挖一个孔，把按键装进去。这个盒子你就找你车子里面有空，你比较隐秘，比如说那个置物箱的底下，你如果不想用这个随便拿一个那个电钻就钻孔就可以锁上去。然后你如果不要破坏车子，你不想用那个螺丝锁的话，你就可以用双面胶。双面胶贴上去，然后粘上去。因为这个很轻啊，这个盒子很轻，电路也很轻，所以你用双面胶粘就已经够了。然后开关就坐在这边，那你用摸的。看不到你用摸的也知道摸的开关，你要用切就可以把它关掉。所以到这个盒子的大小，你现在这边可以看得到。这边这个一格就是1公分。这个大概就1、2、3、4、5、6、7、8、9、10、11，
它的这个宽度哈，包括这个底下这个砖螺，就是锁螺丝这个地方啊，就是大概11公分啊，然后这个宽度这个宽1、2、3、4、5，就是5点多公分，这个宽是5点多公分，这个是11公分，啊，这个是5点多公分，啊，它的厚度呢，厚度就这样，厚度3公分左右，3公分左右，所以就是11乘以5，5点多，再乘以3，啊，就是差长宽高，所以不会很大，啊，所以说你找个隐秘的地方，比如说副驾驶座前面不是会有一个置物箱，啊，置物箱的底下比较隐秘的地方，你可以把这个粘上去，找个地方粘上去，啊，然后这个上面就会只有这个开关了，然后我这边会做一个插喇叭的那个喇叭孔，啊，这时候这个喇叭我就会做成这个样子，哦，就是这个喇叭，用插拔的，这个就是可以这样插进去，所以说它到最后它是这样子，当然这个是插喇叭，还要有电源线啊，这边会有一组电源线，就刚刚我讲的，本来在喇叭这边的电源线，我会把它改接到这边来，一样这个就接到电源，就是你车钥匙打开之后，它会有电的，你车钥匙打开之后，电就会通电，那它就会让它播放一次，就把原本都没有这些东西啊，这里就是只有一条电源线拉出来，那因为你现在要加这个开关嘛，所以我就干脆把电路都移到这边来，这边就单纯是喇叭，发声装置不会在这边，所以这边就变成我们把这个叫做主机盒，主机盒跟这个喇叭之间就会有一个音源线，它就把声音引到这边来，让喇叭播放声音，所以你如果像我现在讲，你这样子 OK， 你觉得这样做你可以接受，那你就告诉我，你这个喇叭到这个主机盒这个音源线这个线长你要多长，这个你要留多长给你，通常一般你的那个私家车轿车的话，大概7公尺应该够长了，7公尺一定超过了，就是说我如果说留7公尺看可不可以，现在我就大概我这样子做 O 不 OK 啊？这个留7公尺给你可不可以？这个电源线就是电源线会留大概50公分啦，让你去接电，因为我不知道你这个电要怎么接，就是你就请那个就是车行的那个技师，就是保养厂的技师，就是帮你接上，就是说你希望做到的功能，就开电之后，它钥匙打开开电有电，它播放一次，然后播放一次之后就不会再播了等到下一次你要播，你必须车子关电，关电之后再开电它才会再播一次，就是它播放就只有开电，你车子要发动之前开电的那个时间，它发出声音，就这样子而已。就是说它通电之后只会播放一次，下一次你要再播放的话，必须电关掉，然后再打开，它才会再播放一次。它就是利用那个电通的那一瞬间去播放这个声音。就是说我这样做是不是符合你的需求？包括说这个接线这个插到这边插到这边，我等一下我这边会再做一个喇叭的插孔就是那个耳机孔那个插进去然后就这样这电源线从这边接出来50公分，然后给你就是接到电源然后就是你自己去就是找地方接，让它有那个开电钥匙打开会有电钥匙关掉就没有电，去找那个地方接，就接那种电源这样子这个线7公尺可不可以这样子做可不可以？你可不可以接受？可以的话你就告诉我，我才会做，不然这个客制的东西我做了人也不能卖给别人，因为别人不一定是要这种东西所以你告诉我，我才会做。你说 OK， 我才会开始做就是12伏的，因为一般轿车都是12伏了12V 的DC 只有12伏，看对不对？OK，我这样子讲可不可以？OK，你要跟我答复一下，我星期日有空，我会先帮你。如果说你 OK，我才会做大概星期日就是可以做好我星期日就可以帮你从超商寄出去如果说 OK，你要回复我，因为不然你没有回复我，不知道要不要做OK，好，就先这样子。